喜不喜欢买 4D？ 喜欢啊。有没有喜不喜欢买马票？喜欢。喜不喜欢中马票？当一定喜欢啦、啊。喜不喜欢买马票，安哥？有。有 right。美丽兰迪，你有没有买马票？有。喜不喜欢买马票？喜欢。安哥喜不喜欢买马票？喜欢啦、啊，一定喜欢的啦。这部电影的玄机是什么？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到很多红字。那这部电影会有很多艺人，重要就是里面会有很多什么？红字啊，红字啊！哎，对了，想不想发财啦？一定想啦！很想发财，对不对？也不喜欢中头奖，谁都想嘛，不是我想，不只想对吗？还很想，对不对？那农历新年，新的一年，新的开始，我们要怎么样？要发财，对不对？对。要发怎么样的财？大财嘛。对。哇，我看到陈之才也在他的店面上有时候照片哦。红字有听说过吗？有。有没有打算去看？有啊。不过今天我们也特别有一位大牌的，像惠师傅啊、哦，今天在这里很高兴，我们有惠师傅。你有没有什么想说的？我要说的就是红字换了。换了。想不想看红字？好啊。想不想看红字？喜欢。会不会去看？会。OK， 谢谢。发财呀！发财啦！发财啦！那想不想去看这部电影？想啊！换啦，大家换啦！啊，红字换啦！红字换啦！换啦！